我在家把猫窝和电视柜结合到了一起，做了一个人猫共享电视柜。小猫不仅可以睡在柜子里，饿了出来吃饭，无聊了还能磨爪，以后再也不用为猫咪喜欢钻柜子而烦恼了。前段时间我在家用搭积木的方式做了一张人猫共享床，结果果然和大家说的一样，小猫根本不想睡下铺，转而要去睡我的电视柜。好吧，打不过就只能加入了。于是我又自己画图设计了一个人猫共享电视柜，材料还是找厂家定制的海洋版，收到货抛光刷漆一下就可以组装了。榫卯结构的，组装起来也超简单，只需要一把橡胶锤大力出奇迹就行了。安上柜子腿，电视柜的基础造型就出来了。一共做了3个分隔，左边的柜子打算给小猫睡觉，中间的柜子做成抽屉可以用来收纳，右边的柜子安上柜门可以收纳猫粮。猫碗设计在猫粮柜旁边，加粮就会很方便。柜子的另一面加上猫抓板，猫咪就可以磨爪子啦。这样一个人猫共享电视柜就完成啦。